今天我们来到了岳阳县啊，这是个大湖。这个湖的情况啊是有喂啊，但是不养不投肥，鲢鳙鱼是放的。然后呢，以前啊据说还放过青鱼和草鱼，但是今天咱们不想啊，钓不到它。其他的鱼种，鲤鱼、鲫鱼、青鲨、红尾等等各种鱼都是野生的。这就是今天我们的目标鱼。走，去那个画间。要是往常啊，我会在这个地方扎钓台，对着这个大湖方向来做钓。但是今天呢，这个风浪太大了，根据我的经验，流水很强的时候啊，他们有可能会进这种湾子啊，而且呢，在这个湾子里做钓啊，抛竿会方便一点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块，湖面大，风浪大，鱼进窝慢，而且水流的冲沙呀，打小窝呢可能效果不好，今天多打一点啊。嘿，7.2米的竿。是个平底湖，而且比较浅，这个距离呢差不多啊。今天的饵料开的略干一点，多打肉了几把。我就想拿那种大黏、腹沟比较好，然后雾化时间比较长的饵料来手钓啊。子线是0.8， 5号的袖钩。今天我想来挑战那种不小，但是也不能太大的鱼。风浪很大，直接跑前做钓。嘿嘿，来鱼了！哦吼，好大个青鲨！哦吼，哦吼，太激动了，拉得太急了，脱钩了。其实今天我有点担心我的钩小嘞，果真脱钩了。这么长，至少4两，可惜了。嘿，机会不多嘞，今天。哎呀，又来一条，是不是刚才那一条啊？要不然就是来了一群啊！我拜托你，这一条千万别跑，跑了我要崩溃，嘿嘿嘿，好大，好大，好大！子线粗啊！哎，夜草梦多，哎哎，赶紧拽上来！我拽你！哎，嘿嘿嘿嘿嘿，4两，我说4两不为过吧？其实至少8两了。搁远处看的时候显得小，抓到手上一看，8两都有了。这么大个青鲨，我相信90%以上的钓友钓不到哈。我也很难得钓到，太漂亮了，纯野生的哦。装个抄网，再来一条这么大的嘞，不能太鲁莽了，跑掉可惜啊。嘿，其实2条鱼的漂向呢都比较轻微，是不是这个铅加的太多了？这个鱼拖不动，动作出的轻微啊，减掉一点没事啊。嘿，等一下仔细来看漂，这个漂向真的很轻微，一点点的顶漂都是，这个看清了，但是这个鱼要小，这个就不必用我的抄网了。啊，平常钓个这么大的青鲨要多么的高兴啊！其实这个也不小了嘞，大家看看对比一下，是吧？2两3两是有的。大青鲨不要停啊！你们快快来哟！一点点顶口，今天的鱼都是顶口。这个青鲨它之前刚入口的时候应该是有个钝口的，但是完全看不到，都是顶口，跟第2条一般大，2两多到3两啊。其实吃口很正哎，勾住上嘴唇啊。今天湖面上的风力啊，应该至少是4到5级。抛竿的时候往上风瞄上来2到3米啊，风一吹正好到窝点。你要是正对这个窝点去抛啊，它必定飘到这边来了。又是顶漂，哦，这个大，大一点点。这个抄不抄呢？
抄一下吧。我开了抄网之后还没有抄过鱼呢。好，没有第一条大，但是也不小了，跟我50多码的鞋比一下，是吧？这样大的就看得出大小了吧？是吧？嘿。顶漂，再来一个，这下去就有的节奏啊！今天这要忙得不亦乐乎了。啊，又来一个。其实啊，你看，好险，就挂住这么一点点，它居然也没有脱钩啊！就是说要拽，别放它，让它多蹦，它就跑了，拽就是啊。真要跑也没有办法。嘿，这一条跑不了了，很明显的，算是今天很明显的一个顶漂了。哎，太小，今天钓的这种青烧居然有点嫌弃了。在平常的小河沟里，这可也算巨物了吧？我上钩解的时候脱掉了，然后下钩把它挂住了，它终究没有跑掉，这个有点奇葩，只能说他的运气太差了。顶漂，毫无例外啊，已经总结经验了，全部都是顶漂，只要看到微微的一顶，哦吼。好了，是个正口。他这个青烧啊，哎，怎么跑到边上来了？跑到哪里来了？跑了就好了。还有这个青烧啊，它有时候呢勾嘴巴正中间不容易跑，有时候挂嘴角挂一点点，而且呢你看着它凶猛，嘴巴大，其实它嘴巴的皮啊特别薄，有时候就脱钩了。脱钩了没事啊，今天的鱼啊多着呢，我们再钓。哎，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！就看它挂的正不正啊！要是挂一点点呢，就让它跑；要是挂的很正，哎呦，二红，你又挑衅我，还从，还在，还在，又是挂那么一点点的，哎。我说你挑衅我，上一条鱼挑衅我，它朝岸上冲，这条鱼它在这个地方它不走，嘿，我是学了猫爪功的啊，不得不服。顶，好，飞起来了，嗨，慢点拽，慢点拽，不能太豪横，拽得太厉害了，这个鱼啊嘴巴就被我拉破了啊。我们柔和一点，温柔的对它，哎，嘿，嘿，嘿嘿，钓得刚刚好，来了，嘿，嘿，这是今天唯一一次看到漂线是往下面走的，黑的，这个好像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嘿，而且勾得很正啊，看看。嘿，收竿了，收竿了！今天本来以为这个鱼会非常的难钓，风又大，这个水都吹黄了。确实啊，这个鲫鱼和鲤鱼啊，不知道吹到哪里去了。但是浪里白条，要知道他们是不怕这个风浪的。看看今天我1个小时的收获啊，可以吧？嘿嘿，真可以啊！我们带2条，嘿，这么大的呢，我们平常也很少钓到。带2条，回去尝个湖鲜啊！其他的放回去，让他们再长一长。回去喽，赶紧走，再不走我又把你抓上来！这傻家伙，快走，快走！